第十九题 ，AB 两斜面各对应于甲、乙、两等长同粗细的螺丝钉，若要将螺丝钉旋入相同材质的木板内，何者较费力？上课的时候讲过，螺丝钉的粗细如果相同，螺纹越密的就越省力，螺纹越粗的就越费力。所以从图上可以看到，甲螺丝钉会比较费力，乙螺丝钉会比较省力。如果从斜面来看的话，我们知道高长比乘以物重是我们的下滑分力，那么 A 的高长比较大，B 的高长比较小，所以 A 会比较费力，B 会比较省力，也就是甲螺丝钉比较费力，乙螺丝钉比较省力。因此，十九题问我们说，若要将螺丝钉旋入相同材质的木板内，何者较费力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甲较费力。